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文哥财经。倒计时已经正式开始，标普500昨天又一次站上7400点大关，收盘直接创下7412.84点的历史新高。看起来整个华尔街都沉浸在欢呼声中， AI 科技股继续一骑绝尘，华尔街分析师们集体高喊目标价上调，好像这场牛市还要再冲上天。可是朋友们，文哥今天要给大家泼一盆冰冷的冷水，水面之下一场真正的风暴正在悄然酝酿。表面上指数新高不断，成交活跃，乐观情绪爆棚，但底下暗流涌动，风险层层堆积，裂缝已经越来越大。今天文哥就结合过去48小时内全网最新最热的标普500新闻热点，从多个角度多个层面给你们深度扒一扒，细细讲一讲这场风暴到底从哪里来，会以什么样的方式爆发，又会给咱们普通投资者带来怎样的冲击和考验。听完这期超长内容，相信你们会对当下美股市场有完全不同的认知，也能为自己的投资组合多一份清醒，多一份准备，多一份风险意识。别刷走，文哥马上开始深度分析。这一期咱们慢慢聊，聊透彻，聊到位，聊到让你们听完直呼过瘾。先来把表面这层繁荣假象给你们讲得更清楚、更细致、更全面一点。过去48小时，标普500指数确实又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。5月11日收盘，它不仅站稳7400点大关，还以7412.84点收尾，刷新了历史记录。52周新高区间已经拉宽到5767点到7428点这么夸张的区间。纳斯达克同步创下新高，道琼斯也小幅收红，三大指数整体呈现出一种齐头并进的热闹景象。推动这一切的核心力量，毫无疑问还是 AI 和科技股。芯片半导体板块强势反弹， AI 相关的资本支出预期被不断上调，企业一季度盈利增长达到惊人的 16% 左右，大量公司业绩超预期，尤其是那些真正把 AI 技术转化为实打实收入的巨头，他们几乎贡献了整个指数涨幅的绝大部分。华尔街的分析师们也彻底嗨起来了， HSBC 直接把2026年底的标普500目标价从7500点上调到7650点，理由就是一季度盈利强劲，并且把全年 EPS 预测上调了 8%。 更激进的 Yardeni Research 甚至喊出了8250点的高位。核心逻辑就是 AI 盈利即将进入熔断式爆发阶段， X 平台上到处都是 AI 不可阻挡，新高只是起点的讨论声。小盘股 Russell 2000居然也跟着创了近期新高，看起来整个市场风险偏好都非常强劲。从2022年低点算起，标普500累计涨幅已经超过 107%， 连涨周数不断刷新纪录。这股乐观情绪就像病毒一样在全球投资者之间快速传播。朋友们，你们想想，这表面看起来多么美好啊！指数一路高歌猛进，分析师们一个比一个乐观， AI 故事似乎永远讲不完，盈利数据也实打实支撑着这一切。文哥看到这些，心里其实是五味杂陈，因为繁荣的背后往往隐藏着最深的危机。可是朋友们，文哥要问大家一句，这真的是全面、健康、可持续的牛市吗？还是只是一小撮超级巨头在台上唱独角戏，而大多数股票在台下默默忍受煎熬？这才是风暴酝酿的第一道巨大裂缝，市场广度严重不足。最新数据显示，尽管标普500指数创下历史新高，但只有大约 52% 的成分股站在50日均线上方，这可不是小概率事件，这是过去30年里极其罕见的极端情况。绝大多数成分股其实根本没有跟上指数的步伐，整个市场被那几家市值万亿的科技巨头死死拽着往前跑。文哥一直反复强调，一个健康的牛市应该是水涨船高，几乎所有板块，几乎所有个股都应该分享到红利。可现在呢，广度这么窄，集中度这么高，一旦那些 AI 龙头稍微出现喘息，或者遇到任何风吹草动，整个指数就会像失去主心骨一样快速回落。想想历史上的类似场景，每当市场广度极端狭窄的时候，后续往往都伴随着剧烈的调整，甚至是阶段性的大幅回调。这不是文哥在危言耸听，这是数据铁一般的事实。表面新高喜庆，底下却是大部分股票在悄悄承压，资金在悄悄撤离，这不正是典型的冰山一角吗？文哥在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尤其是普通投资者，美股的结构性风险正在水下越积越大，一旦暴露，后果可能是连锁式的。假如明天 AI 巨头突然因为某个消息回调 5%， 整个标普500会不会瞬间失去支撑？广度这么差，意味着超过一半的股票其实已经在走下坡路，市场参与度极低，这种假牛市是最危险的。
因为它让很多人误以为一切都好，其实底层已经千疮百孔。文哥翻看历史，每一次广度指标跌到这个水平，后续调整概率都非常高。这道裂缝正在慢慢扩大，风暴的种子已经埋下。朋友们，50日均线这个指标可不是随便说说的，它代表着短期趋势的强弱。当只有一半股票站在上面的时候，说明多头力量其实已经非常脆弱，空头随时可能找到突破口。文哥再多说两句，这种广度不足的现象在过去的美股历史上出现过几次，每次都让那些只看指数的投资者吃了大亏。因为指数涨了，但你的持仓股可能根本没动，甚至还在阴跌。普通投资者最容易犯的错误就是被指数新高迷惑，以为大家都赚钱了，其实只有少数人真正分享到红利，大多数人还在原地踏步甚至亏损。这就是为什么文哥反复说，水面之下的裂缝比表面繁荣更值得我们警惕。更让人脊背发凉的是，地缘政治这把火已经在水下熊熊燃烧起来了。特朗普最近对美伊停火协议的强硬表态，直接把油价给彻底点燃。他公开表示，伊朗的和平计划不可接受，甚至用濒临崩溃、靠大量生命支持维持这样激烈的措辞来形容。结果呢，布伦特原油价格一度冲上104美元一桶，能源板块瞬间成为少数亮点之一。可奇怪的是，整个市场居然选择性忽略了这个巨大的地缘风险，继续把所有焦点放在 AI 和企业盈利上。朋友们，你们仔细想想，这正常吗？中东局势一旦失控，油价继续飙升，全球通胀预期就会被彻底打乱，美联储的降息路径也会被迫调整。能源股短期是涨了，但对整个实体经济，尤其是消费、制造业和运输行业的拖累，会在后面慢慢显现出来。文哥翻遍过去48小时的所有新闻，发现华尔街的主流声音居然还在强调市场韧性强，三大指数仍小幅收高这种自我安慰式的论调。可历史无数次告诉我们，每当地缘冲突被市场轻视，被当作短期噪音的时候，后续往往就是真正黑天鹅事件的开始。这场风暴的第二道暗流已经在油价、地缘板块和全球供应链的深处悄然积聚，随时可能破水而出，掀起巨浪。回想过去几次油价暴涨的案例，每次都伴随着经济压力和市场波动。这次特朗普的表态让油价直接破百，影响可不是小事。假如油价继续维持高位，运输成本上升，企业利润被挤压，通胀预期重燃，这些连锁反应会如何反噬股市？文哥认为这不是小插曲，而是潜在的重大变量，投资者绝不能视而不见。油价每上涨10美元，对美国消费者支出的冲击就可能达到数百亿美元级别。企业成本上升会直接侵蚀利润率，尤其是那些依赖能源的行业。文哥要多强调一点，地缘风险从来不是孤立的，它会和宏观数据形成共振，让原本就脆弱的市场雪上加霜。普通投资者往往在油价刚涨的时候觉得无所谓，可等到通胀数据出来，利率预期改变的时候，才发现一切都晚了。这就是风暴酝酿的第二个重要信号。文哥希望大家现在就把它记在心里，别等到事后追回。今天也就是5月12日，最重磅的宏观数据即将登场，4月 CPI 通胀数据马上就要公布了，市场对此高度关注。分析师普遍预计能源价格的上涨可能会把 headline 通胀推高到 3.7% 左右，期货市场已经提前小幅下跌，投资者普遍持谨慎观望的态度。文哥在这里要特别把这个点讲得再透彻一点，再详细一点，再多说几句。表面上大家都在等待 AI 财报的后续利好，可 CPI 数据一旦超预期，尤其是核心通胀粘性不降，那之前所有关于软着陆、降息在即、流动性宽松的美好预期就会被一刀砍断，美联储的决策空间会进一步收窄，10年期美债收益率可能快速反弹，资金成本上升对那些高估值科技股的杀伤力将是毁灭性的。过去48小时的实时讨论里，已经有不少专业声音在提醒，等待数据验证通胀走势。文哥的观点非常明确，这不是一条普通的数据，这是一枚定时炸弹，是决定短期市场方向的扳机。如果 CPI 数据比预期更热，标普500表面这点涨幅很可能瞬间变成暴风雨来临前的最后平静。朋友们，记住文哥今天反复说的话，今天这个 CPI 就是风暴酝酿过程中最直接、最迫在眉睫的催化剂，它不只影响美股，还会通过利率预期和资本流动，深刻改变市场的运行轨迹。假如 CPI 出来是 3.8%甚至更高，市场会怎么反应？科技股会不会率先承压？收益率曲线会不会陡峭化？这些问题，文哥建议大家提前想清楚，提前准备好应对方案。历史上，
每次 CPI 数据超预期的时候，市场都会出现短线剧烈波动，尤其是当能源因素主导的时候，投资者情绪会从乐观瞬间转向谨慎。文哥再给你们举个例子，如果核心通胀也粘性十足，那美联储可能不得不推迟降息，甚至重新考虑加息的可能性。这对高估值 AI 股票的打击将是巨大的，因为他们的估值完全建立在低利率环境的假设之上。普通投资者最怕的就是这种预期差，一旦数据出来和市场定价不符，抛售潮就会迅速蔓延。这就是为什么文哥把 CPI 当成今天的重中之重，大家一定要密切关注数据公布后的及时反应。另外，文哥还要把 Q1 企业盈利这个热点再展开说说，再深挖几层。虽然一季度 EPS 增长确实强劲， AI 货币化初见成效，这支撑了当前的牛市叙事，但盈利增长高度集中在少数巨头身上，广度不足的问题再次被凸显。分析师上调目标价听起来很漂亮，可他们上调的依据是 EPS 预测上调 8%， 这个预测本身就建立在 AI 持续高增长、资本支出不中断的乐观假设之上。一旦地缘政治、通胀数据或者任何宏观变量出现问题，这个假设就会瞬间崩盘。文哥翻看过去48小时 X 平台上的实时讨论，虽然乐观声音依然占主流，但已经有部分聪明资金开始提醒新高下的波动风险。AI 驱动不可阻挡，但广度严重不足。文哥的判断是，当前标普500处于一种非常脆弱的平衡状态，表面繁荣完全掩盖了底层的结构性风险。AI 确实伟大，但如果只有少数公司真正受益，大多数企业还在苦苦挣扎，这种不平衡能持续多久？历史上的科技牛市，从互联网泡沫到现在的 AI 浪潮，每次过度集中都会带来调整的代价。文哥要反复强调，盈利强劲是好事，但集中度太高就是隐患。想想那些非 AI 板块的企业，他们一季度的表现其实平平，很多甚至低于预期，却被指数整体掩盖了。投资者如果只盯着指数和少数明星股，就会忽略整个市场真实的健康状况。文哥认为，这种盈利集中度过高的情况，正是风暴酝酿的第4个重要信号，它让市场的抗风险能力大幅下降。综合过去48小时所有这些热点新闻，文哥的观点可以总结得非常清晰，非常坚定。倒计时已经正式开始，这场风暴不是明天就会突然登陆，但酝酿的过程已经进入加速倒计时阶段。第一个角度是结构性风险，市场广度极度狭窄，指数靠几只超级权重股硬撑，一旦主力股出现回调，整个市场就会加速下行，类似过去几次广度塌陷的场景可能会重演。第二个角度是宏观风险，今天 CPI 数据就是最直接的定时炸弹，能源推动的通胀回升会重塑利率预期，进而压制高估值板块。第三个角度是地缘政治风险，特朗普伊朗强硬表态加上油价破百，外部冲击随时可能从能源市场传导到金融市场和实体经济。第四个角度是估值与情绪风险，分析师目标价上调的越激进越乐观，说明市场情绪已经达到极度亢奋，一旦现实数据不及预期，反噬力度就会越狠越持久。文哥作为做财经这么多年的老兵，从来不唱空也不瞎吹牛，我一直告诉大家，美股牛市是客观事实，但牛市里从来不缺惊涛骇浪，普通投资者更要高度警惕这些水下风暴会如何一步步显现。文哥的实操建议是：第一，短期保持较高的现金仓位，别盲目追高科技股。第二，密切盯紧今天晚些时候公布的 CPI 数据，一旦数据超预期或者地缘消息恶化，第一时间做好减仓准备。第三，分散配置资产，别把所有鸡蛋放在 AI 这一个篮子里，可以适当关注防御性板块或者估值相对合理的非科技领域。第四，多看少动，真正的低风险机会往往出现在风暴彻底释放之后，而不是在风暴酝酿最激烈的时候去赌。朋友们，这场风暴酝酿的信号已经非常明显，非常充分。新高是表象，广度不足是裂缝，油价飙升是引线， CPI 数据是导火索。文哥相信，真正聪明、真正有准备的投资者，现在就开始布局风险管理，而不是等到风暴真正登陆，指数大幅回调才后悔莫及。你们觉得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你的看法，是继续坚定看多 AI 牛市，还是提前开始避险？是觉得这场风暴只是小插曲，还是可能演变成更大级别的调整？文哥会抽时间一一回复大家的留言。喜欢这期深度分析的，记得给文哥点个赞，转发给你的投资朋友，投币支持文哥财经，咱们一起把硬核内容传播出去。
下期文哥将继续跟踪 CPI 数据落地后的市场反应，给大家带来更及时、更实战的解读。咱们下期见！祝所有朋友投资顺利，在这场潜在的风暴中平安穿越，把握机会。朋友们，文哥再多补充一点关于估值风险的内容。当前标普500的整体估值已经处于历史较高水平，尤其是 AI 相关板块的市盈率更是高得惊人。分析师们上调目标价固然是基于盈利增长，但如果增长不及预期，或者利率环境收紧，这些高估值就会像气球一样迅速泄气。历史上每次市场过度乐观、估值过度膨胀的时候，都会出现明显的回调。文哥不是说现在就是泡沫，但风险确实在累积。普通投资者要学会问自己，我持有的股票估值是否合理？如果完全靠 AI 故事支撑，一旦故事讲不动了，会不会大跌？这些问题值得我们每个人深思。文哥还想强调，情绪在市场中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X 平台上虽然一片看多，但聪明资金已经在悄悄提醒潜在风险。市场情绪从极度乐观转向谨慎，往往只需要一个催化剂。而今天 CPI 数据或者地缘消息就可能是那个催化剂。文哥相信，只有提前做好准备的投资者，才能在风暴来临时稳住阵脚，甚至抓住调整后的机会。朋友们，投资从来不是一帆风顺的，真正的高手就是在风险酝酿的时候就开始布局，而不是等到风暴爆发才慌张。文哥今天这期长内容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提前警醒，提前行动。咱们的投资路还很长，保持理性，保持警惕，才是长久之道。